脸上的增生性的疤痕凸起了怎么办？首先，这个疤痕增生凸起也是可以预防的。伤口愈合就开始遵医嘱使用硅酮类的疤痕膏、疤痕贴，同时我们要稍微配合一点忌口，因为你伤口刚开始的时候，你吃辛辣刺激，有时候会延长伤口的愈合。当瘢痕增生已经稳定或者是比较严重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你想通过疤痕膏让伤口增生平下去，作用已经不很大了。面积小的可以考虑瘢痕软化针，把凸起的瘢痕把它打平，再配合激光来改善它的外观。面积如果比较大或者是凸起比较严重的瘢痕增生，可以通过手术切除，通过精细的美容简章缝合，让疤痕的伤口更漂亮、更细致，再配合点阵激光或者一些抗复发的措施来预防它的再次增生。